小朋友没有办法用因为手部张力的关系，没有办法用键盘或滑鼠，我们可以用这个4轴。好，4轴的方式有没有看到那个？好，现在直接拍这边，就是它会有一个。那如果比如说到我们要进去的地方的之后呢，好，它这样是一个一个到你要的地方之后，好，比如说这一个，你就按 Enter， 好，有没有打开？好，这个是因为双击，它有2下，但是好，它过一会就会打开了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内容，然后这个进去一样比如说这个现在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好，这个不要，我们就把它这样子，然后它就可以用上下左右。那这个现在是控制滑鼠的上下左右，如果是需要键，就是说我们要看那一位学生，如果他是一般是用 Tab 键来使用的话，我们到时候再把里头改成，比如说朝上是 Tab 选，朝下是 Enter 也可以。或者上下左右外加一个 Enter 也可以，就是看他的需求。那如果他的手的功能可以做这么小面积的移动的话，我们就这上面里头有4个按键，好，就可以让他去做我们就可以做一个出来给他。你的论文已经想好了。